这一天，陈时中的选举职工团正式成立，气势相当畅旺。不过，因为林智坚论文事件，还是让阿中部长很难放轻松。这个事情是有关子学术伦理的事情，它是一个专业的事情。为之一贯论调要回归体制，交给专业，而他的对手国民党参选人蒋万安说出来的话，可酸得很。祝福林智坚。 坚持到底，我们也很期待看到林智坚和陈时中能够互相站台的画面。我是很敬业，难道没有其他的那个整个会场里面没有人举手说，主席啊，这个我们要不要再讨论一下？这个才是国家的危机人啊。台北市长柯文哲则认为，民进党全党挺坚还没人出声反对是国家危机，而不只是林智坚的论文影响选情。陈时中传出强硬要求专业人士成立后援会，引发不满。60%的朋友都对我非常的支持。另一边，蒋万安的竞选团队传出有内鬼，把行程透露给对手阵营，对此蒋万安重申对自家团队很有信心。这完全空穴来风，我觉得民进党也不需要刻意操作分化。 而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也传出将在8月底请辞，预计是23号或者是在27号陈柏惠之后。不过现在蓝绿两党参选人各自深陷风波，如何应对处理将左右年底选情。华视新闻台北综合报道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，想知道更多的新闻内容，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另外，可以上 LINE 贴图小铺来购买华视主播的官方贴图。